一架外星飞船路过地球时遭到陨石撞击，飞船受损，被迫转向地球。俄罗斯军方派出战机前去查看。战斗民族脾气就是大，因为无法沟通，直接2枚导弹就轰了过去。飞船受损开始下降，随后释放出能量波，附近战机瞬间失去动力。飞船很快到达莫斯科上空。一个在楼顶欣赏美景的女孩成了第一个牺牲品，楼里玩耍的女主也被吊在了半空，民众也死伤无数。紧接着，飞船削平了数座高楼，最后冲断大桥，停在了城市中央。军方很快包围了飞船，女主老爸上校同志很快带着国会议员前来谈判。飞船内出来一个奇怪的外星生物，议员看到直接吓得腿软。外星人通过意念告诉两人，他们没有恶意，只是飞船受损，修好之后就会离开。看到对方这么友好，军方也有点不好意思了。他们也知道，如果不是自己主动把飞船打下来，就不会有这么多群众死伤。毕竟第一次和外星生物接触，自己一方先动了手，于是只能疏散群众，拉出一道隔离墙把他们保护起来。但女主尤利娅却非常不满，因为她的闺蜜就死在了这次灾难中。于是她偷了老爸的枪，找到混混男友大山和他的几个朋友潜入隔离区，准备调查外星人的目的。尤利娅来到闺蜜家中，看到两人亲密的合照，伤心不已时，突然一个外星人爬了上来。尤利娅尖叫着一枪打中了外星人，但自己却踩空，外星人一个箭步救下了她。尤利娅这才发现，外星人面罩里竟然闪现出一张帅气的脸庞，顿时整个人就看呆了。大山一行人听到尖叫，赶紧追了上去，看到外星人拿起棍棒就一顿招呼，外星人直接被打得摔下了楼。几人来到楼下，发现只有一副空的机甲，里面的人已经不见，地上还有个不知名的物体。而尤利娅却看到不远处有个全身是灰的男人，但他没有声张。几个混混觉得机甲应该能卖大钱，于是抬着就走，但刚出门就遇到了巡逻队，他们只能放弃不明物体，结果军方来捡了个大便宜。回到家后，尤利娅怎么也睡不着，她知道自己的救命恩人受伤，此刻正无力地躺在地上，自己这么袖手旁观真的好吗？而且长得还这么帅。犹豫良久，最后还是背着男友回到了隔离区，把男人装上了车。第二天，找到懂医术的同学二愣子帮忙，二愣子简单查看了下，发现外星人竟然跟我们长得一样，而他只是失血过多，并没有骨折，只要输点血就好了。巧的是，女主的血型居然跟外星人的血型一样，于是尤利娅给她输了血。完事后，外星人竟然一把拉住尤利娅，把手环转移到了她手上。尤利娅洗澡的时候，怪事发生了，只见水开始围着手环不停转动，好像失去重力一般。军方把得到的神秘物体带回实验室后，也发生了怪事。只见桶装水不停涌动，而周围的河流居然干涸了。一番调查后才发现，原来外星飞船居然在利用水源自我修复。另一边，外星人醒了过来，用一口流利的俄语跟尤利娅交流，告诉他叫杰克，他的目的是为了找到飞船的动力装置，对地球并没有敌意。另一边，一个小伙子把手伸进外星机甲里，居然能轻易控制这个笨重的躯壳，但突然就传来惨叫，一根根细丝扎伤了他手臂。几人拿起切割机就想切开外星机甲，但这玩意儿根本切不开。大山拿出湿抹布一擦，上面的痕迹居然自动修复。意识到这是个好东西，大山突然想到未来岳父似乎不太喜欢他，于是决定拿这东西来讨他欢心。但刚到军队门口才发现这里爆发大规模暴乱，他自己竟因为长得太帅被当做了头目抓了起来。另一边，杰克在电视上看到了自己要找的能量装置，但装置在军队内部，想要进去必须要有通行证。尤利娅趁着跟父亲拥抱时偷走了他的通行证，随后杰克戴上面罩，伪装成科学家进入内部，一番行云流水的操作后，轻松取走了里面的能量球。而专家们面面相觑，半天才反应过来。等到基地封锁，杰克早就溜之大吉了，但想要把能量球放进飞船，必须等到晚上宵禁之后。为了躲避军队的追捕，尤利娅带着杰克来到了演唱会，但不巧的是，两人亲密的举动正好被大山的朋友看到，把这事告诉了大山。一边玩嗨了的杰克决定带尤利娅看看自己的星球，两人手心相对，离间碰到的一瞬间，周围声音顿时消失，一道白光闪过，周围景色就变了个样。这是一个完全靠水驱动的星球，文明程度相当高，而且早已实现永生。杰克告诉尤利娅，他们星球有规定，不允许与外界有接触。这次本来不想让地球人看到的，但遇到流星雨，伪装系统发生了故障，然后又被击落了，才出现了这个局面。安装上能量球，他就会离开。尤利娅听到他要离开，眼泪不自觉流了下来。她竟然不知不觉爱上了这个男人。很快就到了宵禁的时间，尤利娅送杰克去飞船附近，两人亲吻道别。但这时大山带着一帮小弟围了过来，对着杰克就是一顿胖揍。杰克没有还手，但大山打尤利娅的一巴掌彻底惹恼了杰克。他果断开启暴走模式，单手抓起一只脚就先飞了一个，然后抓起一个小弟直接扔到墙壁上，震得陈年老灰尘洒落一地。几人看懵了，一个小弟掏出手枪就要打死杰克，怎料误打误撞打到了自己同伴身上。大山气不过，把同伴的死全部怪在杰克身上，他要报复杰克，不让他活着离开，于是召集了所有遇难者的亲属，煽动他们一起抵抗外星人。大山也是有些口才，一顿忽悠之后，群情激愤，人们纷纷拿着棍棒来到隔离墙附近与军队对抗，人数不下1000人，而军队也不敢对民众开枪，只能被动防御。隔离墙很快就被突破，一部分人朝飞船跑了过来，飞船上也下来数十个外星机甲，阻止人类靠近，而大山也忍着剧痛穿上了机甲。
尤利娅开车准备送杰克回飞船，这时大山赶了过来，拼死阻止悍马前进。一顿操作后，悍马直接被撞翻，尤利娅也被撞晕。杰克只能出来跟机甲单挑，但人体跟机器显然不是一个量级。杰克很快被揍的妈都不认识了。就在这时，尤利娅醒了过来，一脚油门就把大山撞飞了出去。大山受伤从机甲里掉了出来，看着两人卿卿我我的画面，大山缓缓举起了枪。子弹贯穿两人身体，双双倒地。大山很快被士兵控制，尤利娅两人被机甲带上了飞船，放到了医疗舱内，而机甲竟然是由系统控制。随后系统告诉上校，杰克把自己的永生给了尤利娅，所以他暂时还不会死。果然，尤利娅很快醒了过来，而杰克只能静静躺在医疗舱里。随后，能量球成功启动了飞船，离开了地球。电影到此结束。不得不说，战斗民族的特效做的是真好。虽然剧情最后变成了狗血的爱情片，但还是不影响大片的体验感。本期解说就到这里，我是蜜瓜，下期更精彩。